我们来到泰国的曼谷，上错边了，习惯在那里。现在可以加入频道会员，一起来当赞助商，支持真心话不冒险。那我们今天要去看，就是一些房子，据说有很棒的房子可以看。香家，泰国的天气比较热还是菲律宾啊？我觉得菲律宾有风好像比较大一点点。菲律宾比较有风是不是？对，所以就感觉不会那么热。这边比较闷的。这两天感觉风比较小。对，所以就觉得一直流汗。你感觉这些人生做跟菲律宾有什么不一样？如果是蛮像的，是蛮像，但是如果是皮肤，比较白一点的跟华人长得挺像。所以它是有两种。你是说这边可能比较像华人一点点，就对了。也不是，就是说当然那种。有褐色皮肤的也蛮多的，像我们这样子，苏迪多哥啊，苏迪多哥，对。我们今天是要来讨论肤色的嘛？当然不是，要看房子嘛。是要去什么地方？有一个地方叫 Rama 九。Rama 九。对，那里有一个蛮有名的夜市的，但是听说年底之后就要。你是说我们昨天晚上去那个新火车？对，新车站啊。对，没错。新车站的夜市，是那很像逢甲夜市，很多网红店在那边。对，很多那种穿得很辣的那个。打西瓜的那个小姐姐，所以你是说我们要去那一区看？对，那一区算是夜市区吗？那应该是比较那里蛮多那种大型公司，像我们旁边就有一个联合利华嘛，New Deliver， 就是像这种商办啊，所以那里会有蛮多的外国人，白领，在那一区，所以那区的房子基本上在出租的。租金也会比较好啦，比较好。因为我们的经验是这样不管是马尼拉、吉隆坡，或者是泰国或台湾，有些商办比较多的地方就会比较多的外国人，外国人多的地方就白领多，那白领多，他其实公司愿意付给他们的那个，帮他们租的租金，租金，通常这个都是公司出钱，公司出钱，啊，当然也有自己出钱的，他们会希望住比较好的 condo， 对 ，OK， 所以我们等一下去就是可以看成屋还是预售呢？今天的两个是在 Rama 九都是成屋，成屋哟，对对对 ，OK。好，那我们就直接到现场去了。请问一下，东京车站怎么走？すみません、東京駅へはどう行けばいいですか？この道をまっすぐ進んでください。で、ビルが見えたら、それを左に曲がってまっすぐ進めば駅です。请沿着这条路直走，到了之后向左拐，直走就到车站了。我想吃拉面，请问拉面一碗要多少钱？ラーメンは大体800円から1000円ぐらいです。ラーメン大概800日元到1000日元左右。资源超多语言，而且可以离线使用，出国旅游必备神器。到这边好像也蛮多在卖房子这个叫 Aspire， 另外一个，那我们要去看的是成屋，应该在这边。有没有那种很高级宾至如归的感觉？这个案子叫 Ideal Ramen Line Asok， 这一区就 Asok， 就是有一个捷运站叫 Asok， 然后我们昨天讲的那个夜市就在前面那边。那这边有 Unilever， 还有一些商场、百货公司之类，那我们就先进去跟他们联络一下，先进去这个好像是透天，对不对？对，透天。但是我们就是外国人不能买透天，这个一整栋了嘛，蛮漂亮。然后它这个透天感觉就是一楼它是车库，在这边一楼是有点像车库，可是它是用这种铁门呢。一般我们在台湾这个会做那种电动门，下往下滑的那一种电动门。它这个可能是整个园区吧，整个园区那里面还有 7-Eleven 啊，好像还有商场之类的。这次跟我们一起来看房子的这些朋友，看一下这里，那个 Ideal Rama 九 Rama 9就是这一栋，看起来蛮高级。然后这边是另外一个社区，叫做 Aspire。然后我们往前走它这都有这些都写泰文，那矿龙博啊 ，Ideal Rama 九河岸第一排，水沟好像有点脏，然后这边整个都是这种高楼，非常非常密集的，然后那个有一个什么 Y 9
195195，然后有什么 Life 有 Aspire， 然后很多这种。那这边非常热闹，这一区。对，然后这边，哎呀，还有篮球场哎，那边还有篮球场，然后后面有停车塔。哎，趁他们在里面看房子的时候，我们稍微来看，哎，他这边有写啊，450公尺到 MRT Rama 9，就是 Rama 9的这个哈，他这边有公定价。大概是这个是这样子吗？13000而已，怎么可能那么便宜啊？不是啊，租金啊，租金一平方米，一平方米一万三到一万五，啊，不是一平方米，就是小的 studio 13000到15000，然后如果是有一房的，18000到20000，哦，那 hybrid 的部分就是可能1+1房之类的，哦，好像也蛮不便宜的，哦，那这个社区就在这边，因为这边风有点大，直接过来这边啊。好，哦，来这样，他这边就是从这个地方进来。他说从这里到Rama 9那边 ，Rama 9那边的 station 450公尺，所以用走路大概5分钟就到了。这里其实我觉得这个基地很大，基地很大，进来有一个迎宾通道的感觉。哦，那看出去也就是街景也都是这种高楼大厦的感觉，很漂亮。然后他的整个社区的公社的维护好像也做得还不错。哎，有篮球场哎，没有 PK 的斗牛一下。这边是投篮的哦，只是投篮而已。然后后面是一个停车塔。那，啊，这里菲律宾或者是吉隆坡或者是这里曼谷，他们通常停车场都在上面，都在下面，上面才是住宅楼。对，哦，上面才是住宅楼。然后那边有一个停车塔在那里，上面有个空中花园之类的，大概是这样子。哦，啊，公社可能都在一楼左右。哎，他，啊，应该是看完了，我们就是沟通完了，我们直接进去里面看一下。进来了哈，啊，刚刚这边是 lobby 的部分哈，然后这边就是 amenity 公社。那，啊，刚我们不是从那边那个车道走过去，啊，篮球场就在车道上，篮球场在车道上，这样打球哦，他有围起来啦，他围起来，然后打球，哎呦，这溜滑梯，然后哎，这但是有点热，在这边晒太阳，然后这边全部都是所有的这些会客室。啊，这个 meeting room， 然后包括邮务室，然后这个就是他们的 Uber Eats、Food Panda 放在这边，还蛮方便的。啊，社区里面也有这个自动贩卖机，然后这边是会客室。我觉得是比较简单一点的，因为曼谷这边有一些。这种公寓哈，做的都非常高级，那大概是这个样子啊。还有一个厕所，看一下厕所干不干净。公共区域的厕所也可以看得出，啊，用的料哈，哎 ，American Standard， 用的也还 OK， 做的也还 OK。女厕我们就不进去了。好，那这是通往另一栋的这个门禁啊，我们没有卡，我们没办法进。你看它现在全部都是用这种 Face ID 啊，哦。哎，顺便来谁增搭板子嘞？哦，不能进去哦。那我们现在进到这个居民楼区了哈，哦，那边是信箱区。来，我们直接进这边。哎，还用 Face ID 才能够上去哎，很高科技了嘞。你好，我是这边住户啊。你是这边住户，所以你可以直接 Face ID 上去啊。好，所以22楼目前是什么样子的房子？这个是带你们去看，直接看的样板间。哦 ，showroom。对 ，model room。Studio 一房，哦，一个两房都给你看，哦，所以 Studio 一房两房都有在这边。对对对，好好好，看。OK， 他一直说那个 authorize fail， 对，你找不了，找不了。主要这个项目的话，它是 IDO 嘛，就是属于安纳塔开发商，是十大开发之一。那不过呢，它这一个是风格是跟当地的街头艺术师一起合作。哦，难怪感觉就很有这种艺术气息，每一楼层的颜色都不同。这种是属于一个年轻人的风格哦，年轻人的风格，所以价格也要给我们年轻一点呢，啊。对呀，啊，哎，这个走廊大概有100米吧。你知道吗？你居然看了这边所有都是带40-50户，你上的这个配套设施，你会惊掉了。哦，真的。哎，像我这边给两间都是，是不是？这是31平。哦，这是31平，要拖鞋嘛？好，没问题。31平方米是1BR 的部分哈，哦，我们进来看一下。哦，这里也有配我们的这个三星。的电子锁，哦，菲律宾都没有配，哦，然后进来以后，它也有配一个鞋柜，那，啊，当然这个是装潢的啦，
应该到时候再确认一下到底会付到什么程度，但是这些基础的都有，这是简装的部分，跟台湾的交屋的标配应该是类似 American Standard， 跟刚刚哦，它配的都是美标，这个应该不是塑胶的，塑胶的哦，这个是美标的哦。那三件组的部分哦，大家好像对这个案子很有兴趣哦。然后这边呢是一个客厅，它的客厅的大小哦。当然到时候你在交屋了以后啊，因为这一间是样板间，不是到时候交屋了你那个地方可以做隐藏门，这样你就可以一整面墙比较不会觉得那边有 一道门的感觉。好、哦、那它这个 dining room， 因为这是 一房一厅的、哦、不是，这个是 1BR 的一房的，所以大概是这个样子，所以它把餐厅放在厨房里面啊。这边标配大概都是这种 1.5 米的面宽的一个厨具、哦、配 IH 炉，这应该这都没有配了，就是这个标准的这个人造石的台面，再加这个柜体，应该跟台湾一模一样，这个也不会配，不用想太多。然后这边呢、欸、就有一个小阳台，这个 balcony 大概应该是半坪左右的大小， 台湾半坪左右的大小，那看出去它的后阳台也是在这种高楼层的社区里面哦。那这一区其实真的还蛮热闹的，我们刚有说嘛，昨天来这边逛夜市，然后这边很多商场哦。那主卧室的大小就比较大哦，主卧室大小大概这样，那看出去一样是跟那个餐厅一样的面向。那这个是31平米的部分，我们来看一下另外一间。好，然后我们这样看哦，这个31平方米的，刚那35，啊这个31，不是，刚那31，这个35，这个比较大一些哦。格局大概是这样，开阔，然后一样是配这些。配件基本上哎、欸，所以它厨房在这里啊。刚那个厨房是在阳台那边，它这个厨房在这里。哦，那整个格局还有餐厅，大概是这样。嗯，好。然后它多了一个梳妆台，就是工作室的区域。这个应该就是刚刚我们在下面看到的哦 ，Studio Hybrid 之类的，或者是 1BR 的。那我们刚看到这15,000到20,000之间的一个。租金行情大概20,000上下，然后我们看到那个，那当然跟楼层有很大的关系，所以大家可以再详细的再确认一下。然后这边有一个 balcony， 哦，他像他人家冷气都这样有一个规划放冷气的地方啊。台湾我觉得建商应该要好好学习一下。然后这一间 master room， 哎，主卧室很大间哎，哦，然后还有一个更衣室。这个蛮不错，然后看出去的景观也非常好。我们来看一下哈、哦，它看出去，因为这已经是成屋了，所以看到的东西不会是用想象的。旁边就高速公路，所以如果说你有开车的话，或者你租给那个有开车的人的话，这里应该是蛮方便的。哦，两条高速公路，这边一条，右边一条，左边一条哦，这不知道通到哪里去了。哎，不错，这应该是社区的后面。大楼的后面，然后我们来看最后一个，好，这样子一个更衣室进来以后，哦，就有一个三件组 American Standard 一样，哦，大概是这样。听说也有两房的可以看，我们要不要去看一下两房？走走走，哦，这个走这个走廊，好像在走，哦，这边还有一个梯厅啦，好，电梯在这边。哎、欸，真的很远呢、欸。哦，到了，修润在这里。哦，这个是直接进去的。对，因为我们比较难脱鞋。对，比较难。这个是52平方米的，进来两房左右。哦，两房左右各一房。这个装潢的还不错。哦，你说这边还有国际学校？没有，我在问他。哦，这边有一个 L 型的厨房，然后。哎，有一个餐桌，它这个做都是装潢的，哇，这个客厅很赞呢，啊，又困着，这样子刚刚好，好、哦、两房的大概这样，然后它厕所是在我们这个大门这旁边这边，嗯，就是这边比较标准的，但它台面是用塑胶的，这样不会刮伤吗？哎。然后有一间，这一间是，哦，
这间是次卧，所以它这个只放一张加大单人床，但是它那边有一个阳台，哦，这阳台还蛮大，次卧有一个阳台，但是我要怎么过去啊？这个我用跳的，要跨的才能跨过去。然后我们来看一下主卧室，主卧室在这边。好，主卧室也有一个阳台，比较小一点，但是至少它可以过。主卧室的面宽比较宽，所以可以直接走过来。然后它这边有做一个有点像梳妆台工作桌的地方，因为它在高楼层，哦，看出去景观跟视野非常好，所以很适合在这边工作，你看着不会觉得啊就肮脏哎。然后阳台的部分也在这儿，哦，那这一个跟刚刚我们看那小房型的一样，它这边有做一个好，哦，梳妆台在这里，那刚刚那个是工作桌，那这边你它没有做那个更衣室的地方，哦，所以它把它做成是这个好，哦，梳妆台。那我们最后来看一下，喂，哎，美标哦一样，所以它这个有两个厕所呢，哦，有一个公卫跟一个主卧室位，这个格局比较标准，哦，52平米可以做这么大，嗯，哦，次卧的部分比较小，但是还是有阳台，嗯，有阳台，对啊，这怎么过去？你跳，欸，你跳给我看，欸，要稍微这样跳过去，欸，OK， 好，哎，欸，想想价格问到了没？太问到了，其实，以单，等一下，等一下，关起来，关起来，啊，对对，哎，欸，要偷偷的报一下价，欸，嗯。不要让建商的人看到啊！这个地理位置呢，其实它这个点也算是非常好的点，是，啊，在 Osok 还有 Ramanai，Ramanai 的附近的。其实有来过曼谷人都知道，我们不是讲那么多没用，你自己来这边看一下你就知道，这个地方真的是车水马龙，非常热闹的区域，很多又有外商啊，你看联合利华都在这里的，嗯嗯嗯，对啊，所以这个部分我觉得。有外商的地方，就是你出租会有蛮多白领在这边，白领比较多，租金的价格，刚刚我们也稍微看到他的那个租金，最便宜的 studio 很小间那个都可以租到15,000，然后越大间越贵，然后甚至他有一些studio hybrid 他可以租到20,000，那个价格附在这边大家可以自己参考，欸，那来好好的分享一下这边你现在有几个报价给大家参考一下，我报价的部分就是它高楼层跟低楼层的差价差很大，是没有，我们算单平方米啊，嗯嗯，单平方米大概是15,000到16,000左右，哦，16万啊，对，那自己去乘是不是？对对对，这间比较大，这52平米，这52我们乘就知道，如果是以16万高楼层来看的话，嗯，大概是在832万，哦，800多太哦，所以大概700多万台币啦，对 对， 對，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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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對，那如果你小间一点点的，我们16万去乘高楼层啊，16万到它大概是25，大概400万。400万就可以买到一个 studio， 对对，就是，左右，所以300多万台币。哦，所以300多万是最小间，到这种比较大间，你可以租给家庭来使用的话，它就是可以到800多万。那，如果换成台币700多万，700多万台币有办法在台中买一个房子两房的吗？700多万。可能要30年啊，20年那款的，对，好，哦，这样子，对，欸，对，要蛮旧的，对，而且它这里是不含公设，就是全部你只买室内的空间，室内食品，所以汽车的车位要怎么算？是不是跟管委会？一般的汽车车位都是你有几房，它会有个约定专用的，哦，是两房就是两个嘛，嗯，通常有时候是一加一，因为每个社区不一样，对，一加一的话可能就只有一个。OK， 那当然这个每个社区条件不同，如果说你对这个房子有兴趣呢，欢迎跟小安联络哈，右下方有他的联络方式，那你如果想跟外面这一群哦他们对这个房子很有兴趣，对，哎，想要跟我们下次一起来，不管是马尼拉或者是曼谷或者是吉隆坡或者是日本的好朋友，欢迎加入我们的赏屋赖群哦，我们随时准备出团哦。那有时候呢有一些细节，像你想要申请移民或者是想要申请账户哦，不是每个人都可以在任何国家开银行账户，都可以问一下小当家，右下方他联络方式，细节部分问小当家。如果要上去爬爬文或者是了解我们这边的状况或随时准备出团的时间，加入我们赖群，第一则留言，我们期待有更多人来一起支持。今晚我们感谢跟我们一起来看房子的这些好朋友们，我们下次见喽！感谢小当家，现在可以加入频道会员，一起来当赞助商，支持真心话不冒险。遇到临时要拜访客户，却发现自己的胡子没有刮干净，这时候该怎么办呢？这个时候你就需要这一台德国蓝宝双刀头刮胡刀，不到100公克的重量，并搭配8000 RPM 超高转速静音马达，超小巧的，就这样子哎。没电的时候使用 USB Type C 充电，超方便。
刮完清洁也非常的简单，哇，真的刮得超干净的，原价2690，粉丝优惠价，欢迎多加利用。